Salam， 大家好。时光荏苒，春去冬来，转眼冬天来了。非常感谢大家在一年当中对修宁瑜伽的关注与支持，感谢我们一同经历了2020年。在我们中国传统中医当中，春夏养阳，秋冬养阴，是非常重要的养生环节。11月12号上午10点半，我们将共同一起来探讨如何在冬季养阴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参与，共享我们美好的家人时光。